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701集的节目。那我们打头阵的呢，拿第7集的电影啊，里头非常重要的博拜成员幻影来给大家做1700的第一个玩具。它呢是 SS105 个编号。先前的话，第7集的产线也有推出一款幻影，当时我给这一款的评价呢还算可以，但是跟今天这个账号比起来之后呢，这个如果你还没有买的这一款真的是可以跳过了啊，因为两者的这个素质表现实在是差的太多了啊。但是我还是要提一下，包装盒的这个面雕啊，跟它呢是一样的，反而呢是我们这一款实物的话呢，跟和会的话则是就没有关系啦。这是电影里头的头雕吧，应该吧，是比较接近的。这款面雕呢，可以说是近期的变形金刚玩具里头呢少有的帅哥脸孔。但是呢，结合这张脸孔，还有它的配色、体型、身形，我还是觉得你还是叫爵士可能会更好一点啊。你为什么硬是要叫幻影呢？是吧？那这款玩具它其实跟电影里头的形象呢，还是有一定程度上的落差的。最严重的就是这个腰刀啊，这个裙甲的部分，这个东西一挂上去呢，就整个重盔甲的风格就出来了啊，所以就一点都没有轻量化的感觉啊。背包的话呢，也是稍微有一点点的大啊。两个轮胎呢在肩上虽然好看，但是就很明显的呢，就是如果你要以还原度去要求的话，这款玩具的话呢，你肯定还是会有很多抱怨的啊。身上的一些细节的话，你可以对比一下两者吧，主要还是大腿、腹部啊这个涡轮的部分。那么胸型的话呢，这一次则是一个真胸的变形，它在变成车子的时候呢，这个地方真的就是车头灯。哦，那这两款玩具的身高可以看一下，第7期产线的话呢稍微高一点，但整个身形是单薄很多的，但是它是属于应该是降一个等级的 Deluxe 的啊，就像他们的这个 Voyage Class 是 Co Voyage Class 是一样的。那它这一次的话附带一个手帕。手帕的话呢，你可以两手交换拿，但是因为和会都拿在这一手，那我有点忘记电影里头它是用哪一只手去拿手帕了啊。那这款玩具的话有一个小缺点嘛，它的一个脚后跟，可以看到脚后跟比较短，它脚后跟，虽然说你站立的时候呢，就是人物的话呢，必须你稍微的屈一下，把他的身体往前面，这样他才会站得，好吧，你看这就是屈的不够前面啊。Anyway，这个角色的站立性吧。是它一个小小的一个缺点了啊。那可动的话呢，腰身也是可以转的，手臂360度的转动，额头肌可以转动，拳头也是可以转动的啊。然后小臂的话呢，是一个透明部件。那由于是透明部件啊，所以它的这个偷胶你反而变得不是那么明显啊，这个算聪明吧啊。然后因为背包很巨大的关系，跟裙甲是会有一些干涉，所以在腰转的时候呢，你要稍微去留意一下啊。那膝盖的话呢，弯超过。应该是我记得是可以弯，哎，刚好差不多90度吧。然后脚踝是一个大型的球形关节，这个能不能耐得住长久的把玩就是一个问号了。这一片部件呢，随便你怎么调整吧。那外白内收啊也是有的这个地方，整体来说它的可动度的话呢也不算太差啊。我们来进入这款 SS105号的变形啊。变形的话呢，有一点意思啦，但是干涉稍微多了点啊。我们先把它的背包呢这一片部件往上面挑上来，整个的往上面挑上来，这里，啪，它会这样整个滑出来，滑出来之后呢，将这个部件先给组合一下，稍微组合一下就行了。再来的话呢，我们把这个胸口呢给打开，两侧的胸口打开之后呢，腾出空间把这个头部给转出去，然后这两个部件呢是往两侧拉开的啊。拉开之后的话呢，我们就开始整理它的一个背包。但整理背包之前的话呢，你可以看到呢，在内部有一个灰色的零件，它在人形状态下是折成这个角度啊。那我们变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可以先把后面这流线挑开，往外面拉出一点点，然后这个部件的话呢，先往前面盖下来，到这边，然后先把车头组合好了，这个地方把它压下来啊，车头就完成了。再来，我们看，注意看这个灰色的部件，它的人形状态是这个样子。变形成车子的时候呢，我们先挑起来一点点之后，旋转180度，这个角度下呢去旋转腰部的话，它几乎是不会干涉的，干涉。然后呢，再把这个部件灰色上面这个部件呢是要往上面推到底，其实它一气呵成的啦，但是我是分解动作给大家看，先推上去，然后下面这个黑色部件再把它给推进来啊，是这样变成这个样子。它这一块灰色部件的主要目的呢，就是来调节。
这个大腿的位置，好，推到底啊，这个地方记得再把它给推到底，这样子。好了，那我们就可以开始进行它的一个其他部位的一个结合了。那我的习惯吧，这个先把手给变完。手的话呢，就是呢，透过这里这个双动关节，只需要把它塞到这里来就行了，顺势往下滑下去，这里顺势把它给推进来，到这边进来就可以了。然后呢，胳膊的话呢，斜一个这个特殊角度过来，到这边。再来，你可以先把轮胎给往内放进去，有一个灰跟黑的一个结合，在这边先把它给扣上。好，然后这块部件呢挨过来。这个的话呢，其实它的公差算得很准，你几乎把它往内捏就可以。那拳头我建议是转成这个方向，好，这样子可能到时候密合会稍微简单一点了，这是我的个人的感受了啊。另外这也是一样的啊，先把它的这个顺这个双动关节把它给推进去就可以了，然后这里转一下啊，让它差不多快密合，手臂推一个特殊角度，这个部件轮胎把它进来扣上去，到这边，这里有一个小小的一个结合的卡扣，把它给扣上去啊，两侧都是一样扣上去。再来的话进行这个部分了啊，这里这块部件转过来到这边，它是有一个卡扣在这里，记得把它给扣上。那这个部件的话呢，就是怎么说呢，这里推过来，这里就是一个完美的一个车包人。这里的话呢，就待会把它给扣进去，它是有一个倒钩在这里结合。那轮胎的话呢，是这里是一个双动关节，把它给推到外侧来就行了，推到外侧，然后你要把它卡进去里头哦。它这里推过来之后，要这里这一块灰色部件要顶到最里面，好，记得把它顶到最里面，无论任何状态下尽可能的把它顶到最里面。然后这个地方这个倒钩也是很厉害的，记得把它给扣上。好了，那么这一侧的变形就算差不多 OK， 车尾我们最后再一次密合就可以了。这里也是一样的，先旋转这一块裙甲旋转过来，那这个腿里面记得是把它给打正的，到这边，好，到这里这块部件顺势的过来扣上。轮胎这里提过了，双动关节推过来，把它往上面推进去。然后呢，脚后跟就是前后翻转180度。好，我们可以先把两个脚后跟扣起来，然后呢这两个先把枪给收进去好了。这个武器啊，这两侧有两侧的凸扣进这里这个地方，变形成车之后呢，再把它扣也是可以扣了，但是这个时候扣也没有问题。然后两个脚跟放进来，好，这里捏好了，都捏好了 ，OK， 顺势的都往前面挤一挤。这个变形就是感觉就是很不是很流畅，因为它需要调整，就是一个很典型的车包人而已。那这个部件下去的时候呢，其实它这里有一个弧形啊。这个弧形是要对里头的一个形状的，但是基本上也不用太在乎，你把它按一下它就压进去了。然后后面这个地方有两个透明的凸要扣进后面的凹也不用特别去怎么对吧，反正你就看的形状差不多就硬推硬推硬压硬挤，差不多就可以扣进去了。好， OK， 这样子，好，扣一扣，捏一捏，压一压，我们这一款这个 SS105号的幻影呢也就完成它的一个变形过程了啊。我们来看到 SS105 的车型，这个推车这么流畅，想当然尔，对，是的，它是有打铆钉的，这个推起来的手感呢真的就不一样了啊。那武器的话呢，完美的收纳在车子的底部，而且弥补了这个空洞，虽然说底部的空洞我们根本可以不在乎，然后这一张哀怨但是又有点帅气的脸就在下面啊，吃土。那车子的话呢，因为有车厢的授权吧，所以在还原度上是做得非常的不错的，漆面的表现的话呢，以这个价位的玩具来说也已经是没有什么好特别挑剔的，银色的也好，金属蓝色也漂亮啊，甚至它的一个 Autobot 的标志呢也是印得挺清楚的哦。这个这么小的一个 logo 啦，也这个表现我觉得是相当不赖了。上面的雨刷啊，这个部分也没有遗漏掉，透明的挡风玻璃部件。那么呢，定风的这个后面的尾翼，你看尾翼这个地方还特别是做空的啊。那我们就稍微对比一下先前这一款呢，第七集的这个
可能价位摆在那儿吧，这个光是这个漆面呢就已经相差的非常的多了啊。车型的话呢也是可以看出有一些相似的啊、哦、但是这个各方面来说你一比较的话呢毫无疑问吧 ,SS105 号呢都是全面的胜出的啊。那么这款玩具的话呢目前吧是属于一个比较抢手的状态，以后会不会量会多起来其实都是一个问号了啊。那我是还蛮幸运的啊，到外地这个出外景照相啊，居然的话呢就是刚好有机会去得到它啊。那么的话呢就利用这一集的话呢把它当成了1701集的节目来给各位做一个分享啊。那1700集的 Part 2的话呢我会再找时间做个更新啊，因为我觉得玩具手边的玩具实在太多了啊，赶快把它拍一拍，让这个大家呢第一时间做一个分享。那今天就给各位进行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